来一小口。人家怕不是一大口，给你们也来一口。啊，吃不到。10月30日，女星叶童在社交平台晒出了在路边摊吃东西的视频。视频中的叶童穿着一身眼熟的旧衣服，头发凌乱似鸟窝，手腕也瘦出了青筋。说起叶童，大家应该并不陌生，她曾经在《新白娘子传奇》里反串饰演了许仙一角。哎，你不是刚才那位拾金不昧的公子吗？原来是你们。在2018年的《王牌对王牌》上，新白娘子剧组时隔26年重聚，叶童和赵雅芝再现白娘子名场面。娘子，恩人，你们看过《新白娘子传奇》这部剧吗？